就灰色的树木。哦，我看一下。好，帮大家复习一下，记不记得我之前讲过，这四个发光代表什么？是不是这个材质正在被使用？那我问一下大家，现在这个场景里面只有哪一个地方有贴图？是不是这里？所以你看这里，OK，地板是这个，有没有？这个发光，我选这个是这个发光是地板。选头的时候这里发光，所以代表这颗是头的材质，这个是地板，然后身体应该是这一颗，哦，所以这颗就控制整个身体。然后这边的这个部分，我们稍微给它一些简单的反光。等一下，我要选公仔这一块，给它一个简单的反光。这个 specular，然后它的粗糙度稍微调一下，就让它有一点光的感觉，就一点点。好，检查一下，好，这里都是吃到同一个球，我都这个球。然后在地板，哦，地板是这一个，所以我要在这个上去处理那个 bump 凹凸贴图的效果，我就等一下要讲的，在这里。那这个 bump 贴图呢，它最主要是说。我们有时候表达物件的肌理跟质感，尤其是大家在做空间的时候，那个墙壁如果要做艺术墙，你千万不要去用那个很细的 poly，去用那个我之前讲笔刷去刻那个墙壁，那个你会疯掉，刻很久。除了你要做，有一种工作会这样做，就是那个公仔的设计师，或是那种做模型制作的雕刻师傅。他们被接的订单可是30万一件，要做很细致，可以去翻模当生产的精品的公仔或是一个雕像，他就去刻，真的把它刻出来。但我们的角度，我们是做设计的人，当然不是他们，我说设计说我们是偏在这个课跟你们的专业是空间跟室内嘛，还有一些家具，我们要的那个凹凸感只是一种表现方式，所以真正去雕刻出来这件事不是我们最主要要做的。所以你就要善用所谓的凹凸贴图的通道。那这个通道呢，它可以透过黑白的效果去强化你物理的质感。比方说，你看这个球，这两个球基本上都是同样的东西。那右边为什么会这么有纹理感？它其实透过像这样的贴图，我把它放大给大家看。这个贴图，透过这张贴图，原本可能是一个红砖或是一个像我们那个教室的那个空心砖的质感。我们把那个照片拍完之后，放到 Photoshop 去转成黑白之后，再去强化它的对比跟纹理的强度，它就会把那些黑白跟纹理的地方，白色，注意听哦，白色会让它比较凸起来，黑色会凹下去，它自己去做那个效果出来。那这个是算图的时候，我们希望电脑帮我们做的。所以你看到我这边的这个案例图，你可以注意到。一开始贴图，这个图看起来很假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地板它没有加凹凸贴图，它加完之后变什么样？大家观察，加完之后会变像这样，或者明显的纹路。但你可以再细调一下，让它看起来是比较合理的。所以这个是加过之后跟没有加，大家看哦，我比较一下，立体感是完全不同。所以这边就跟大家分享怎么去加这个东西在你的贴图上。那这个跟表面贴图无关，它是在表面贴图之后用附加的通道去强化它贴图的效果，所以它也叫做贴图通道的应用。好，那我们就来看怎么用。我先稍微讲一下原理啊，它其实是放在这个贴图贴完之后有一个叫做 bump 的，在这里，这个通道叫 bump。如果回家忘记的话，来看讲义。那我这边讲一遍，等下我会做给大家看。那 bump 预设是30，因为你开100的话，它那个凹凸感会非常强烈，强烈到好像不自然，所以一般都会30先用 default 预设，然后会加40、50、60去看什么哪个数值看起来效果比较好，哦，什么效果比较好。那如果你是在其他的渲染器，它可能会写是 normal map，我打一下。他会是写这个，因为这个是 V-Ray 好像是写 Normal Map，然后有一些其他也蛮厉害的渲染，他会写 Normal Map，然后虚拟实际也是写 Normal Map，他不是用 bump 是 Max 自己的讲法，但是其实我比较常看到是 Normal Map 这个说法。好，所以你看到这个，你就 equal 自己知道就是类，应该是
就是好、啊、算了，反正就是接近于啦、啊，反正讲接近于这个棒，哦，接近于，我不知道怎么打出接近于的那个符号，然后就接类似讲，我就记得 normal map 我的印象。之后讲 V-Ray 的时候，如果看到再跟大家讲，好、哦，好就棒了，它可以做出这个效果。好，那这个效果既然是一个通道，跟前面 opacity 一样，它也要两张图，一张就是你控制这个效果图，好、哦，所以。我这边我不用讲那张图，因为我让大家直接看怎么在实物上用。嗯，给我一个你们有兴趣的地方吧，就是还是我随便找 flow， 我觉得直接做一遍会大家比较更理解，最好是有纹理的啦，会比较有一些质感。这个、哦、地砖，这个好了吧？因为它这个应该做起来会比较，哎，它会变这个不行？那我想一下，哇，权限不足。算了，我决定 用我原本准备的好了，这样比较不会浪费大家的时间。诶、欸，来，大家帮我找三者里面有一个这个图，这里这个，我已经做了一个 flow JPG 跟 BK 了哈，我们直接用好了。我发现快下课了，我觉得这个东西很简单，但它蛮重要的，因为你会用就会用，它没有什么难度，可是它是很重要的观念。好，来，我们就这里，这个是地板，地板是这个球好。好，请帮我找到 bump 这个资料夹。好，这个，那做完之后，我建议先贴上去，你看一下感觉是不一样的。我们先把它贴上去。然后显示贴图，好像说老师这个比例也太可怕了吧？看起来超不真实。对，因为它为什么不真实？因为它比例不对。我刚才讲贴图其实不只是真不真，它比例很重要。所以先看下比例不对要怎么办？要调，还记得吗？怎么调？先点这个贴图到这里吗？比例可以拼贴时速调整一下。哎，这样就有点像真的，对不对？那你可以稍微再调一下，我就可以再小一点。好，这样看起来更像，所以慢慢的，我希望大家去感受那个贴图这件事情，不只是只有技术怎么贴到位，比例真的很重要。比例是很多人就奇怪，明明已经会的招式用光，为什么看起来那么假？有时候你发现比例只要调个微微调个一点点差别，哎，怎么会好像感觉就不一样？对，因为那个就跟美感有关，还有视觉的那个经验。那我认为这个东西，其实在大家如果以前是念高职或之前有受过一些美学训练的话，应该会比一般人敏感度更好。所以你可以明显感到12跟10其实是有落差的，但有人觉得没差。那我可能调到15，可能太少太小。哎、欸，好像15是不是又更像一点？对，这个就是不要背，要去感用感受去感觉。好，反正这样 OK 这样子。那我们现在马上跑一张图来看看哦，它跑起来就像这样。哦、那么小，太糊了，拍谁？我调一下，因为这样可能看不出来。诶、欸，我可能要换到640×480，至少这个就要看得出来。
讨论，我觉得这个地板其实选得好，它看就蛮真实的。但我觉得这样不够，它有点平。我希望它看起来更真实，我更像真的。所以呢，这一刻起哦，我想要追求完美一点，但是我又不想要耗费太多的算力，我就用棒子。那选的时候就要去选这个图，那这图我还是因为这样，就好像大家不知道怎么去做这图出来，虽然很简单，我还是做一下好了，不要这样跳过去，因为毕竟你们自己在创作的时候不会有这张图在旁边。那这个图呢，就丢到 Photoshop，我讲义里面有讲怎么做，然后我就直接在这边做给大家看，时间不够，先赶快做。好，进来之后呢，其他就是调这个，我会先建议你去除饱和度，变纯黑白。因为纯黑白的话，电脑在那个通道通常都会这种加强效果或者是去背，都是以黑白为主。通常白色都是显示，然后突出或者是强化，黑色都是降低、被遮盖或者是凹下去，就是一个正义一个反义啦。你如果做久用它那个不难记一个逻辑。好，那这张图有黑白，的确可以做出纹理效果，可是它的强度不够强，不够明显，所以我就会去做。这个色阶，你可以明显看到这边暗面的分布，就哎，不好意思，亮面的分布资讯太少，不够多。我会把亮面的极端值拉到这里来，让亮面的地方增强。暗面这边资讯也不够多，所以我要拉过来这里。有没有？它就变这样。那如果你要这个是比较安定，就是说比较 OK 的，这样我们先存一张，我们可以等下做个比较。那我存一张。然后这叫 BK，写个 test 哦，让我们知道。然后这是一号。那如果你今天要试一个效果，说我想要知道哪个效果会更好，我会建议你可以把这个色阶去挤得密一点，集中，这样变很强。这样等一下跑出来那个凸的感觉很强，但有时候太强会很假。就像修那个锐利度修太高，我看起来这个人好像是 P 上去的，实际上也真的是 P 的啦。哦，就你要注意那个真实度的差别。所以可以做一些样板。我如果这个 case 的要求比较高，quality 很高，案子经费也够，可以做很久的话，我就会就这样就会 test。你们刚好看到那个搜图的时候，有人那个贴图跟写一篇论文出来，那真的不是在胡乱，是因为这个产业它本来就很需要大家去交流这些技术。好，OK 之后呢，我们回到我们的 Max。然后我们就可以回到。贴图的组成集哦，你可以看 Navigator 我到这一层，然后 Bump 呢，我就要去选，哎，我刚才那个是没有存到，哦，这个其实就是我刚才第二个效果，我就先用这个给大家看，这是没有去强烈对比的效果。你说老师真笑，根本没变，因为这个效果要怎么样，要 render 才看得出来，所以一定要跑图。好，那我现在跑一下图哦。好，那我建议做个比较。你们看到这个功能是这个，有一个 Clone Render Frame Window，按一下，它可以帮你一个图先放在这边，等下可以对比。你们这个还保留可以存档的空间，所以有时候你在输出成品的时候，我都会按这个去看哪一张图效果比较好。好，开始跑。我相信大家也明显感受到这个立体感比较强，对不对？会感觉到明显。来，你这样比较知道我在讲什么。而这张图还不是对比很强的哦，是那个只有稍微加了一下而已。来，眼睛看一下，有没有感觉到差别？有吧？那你想想看，你整个空间如果有凸的地方全部都这样处理，是不是整个空间的加起来的那个视觉感就是真实？千万不要去雕。我之前看到有人拿那个方块那边地板那边排，我都会笑，我在拼这个，哪有人这样弄？但我不能说这样做不对啊，我一直都避免我自己，就是跟别人讲说，啊，你怎么做？你别不是要教人家怎么做比较，就是说效率上怎么做会比较效率哦，别讲比较好。对，我其实很尊敬那些就是在模型的 modeling 那个阶段做得很细的人，因为他们就很有这个模型这个。细节精神啊！我一直以来都是依据实际状况的要求，我不是不能做细的人，我是可以做很细的。你们看那个沙发看得出来，只是有没有必要做到那么细，这个分析能力一定要有。
对，你们总是应该会希望期望我之前讲到的，我希望你们设计生活跟兴趣，还有对这个专业的热情，这三个角是互相在建构你的人生吗？哦，我一直强调这个，哦，这是我人生哲学啦，哦，这不一定是对的。有人觉得我这样可啊，你怎么可以太过于这个在？可能在10年前吧，我有些，但说实话，其实我工作蛮拼的啦。以前工作蛮，只是我会跟人家讲，我希望大家是保持在一个身心状态的三角形，就是你的工作、兴趣跟生活是兼顾的。但这很困难。算离题，回来好了。好，那你看这边会有差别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现在再把它 clone 一个，我们三个做对比。哎，这个荧幕不够大哦。来，这时候我就回到这里，我就把它全部压下去。我要来换另外一张棒。换成这一张，哦，比较强烈的。哎，有时候对比强不见得好哦，你真的要是要看那个实际出图的效果。好，我们来跑。那这种东西一定要自己感受啊，去看，用眼睛观察。好，OK。这时候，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是一开始的图，这是有做过微对比，然后这一张是，好像不行，差太多，我们缩小一点，太小，好吧，大家自己判断，要这样啊，稍微挤一下好了，好，来大家看一下。你有感觉到那个凹凸感觉是不一样，对不对？你们觉得哪个看起来比较像真的？有没有要分享？其实我现在这个过程就是你们之后在做自己创作的时候要做的事，就是比较。你不要一张图扔完就关掉，要像我这样贴出来比。啊，有人会存起来比也可以啦，但我觉得这样比较快。你就按完嘛，按那个，然后按这个，然后一直它可以一直加，只要你画面够都可以摆一下。有没有要分享？哪一个比较像真的？其实说真的，你们觉得这个东西看起来是效果最强，但它像真的吗？有点怪，对不对？你知道哪里怪吗？练习一下分析你的跑图，以后你 render 就是在看这些东西。因为哦，它的对比太强了，强到什么？有些砖的地方，比如像这边，其他是亮面；有些比较上面这个是比较上面，它凸起来是亮面的。它竟然有很多阴影在上面，这是不是很不自然？所以其实如果这个 case 是很细的，我们是会去修在那些里面上不能出现黑影的地方，我会把它改成白色。我用 Photoshop 去调那个，我是会就这样做但我会建议用加亮工具，不要用白色，因为它会纹理会不见。我会把它这样。加亮，哎，真的是这样打，然后让它看起来比较合理一点。哦，如果那案子很大，会这样做。但这个可能是我按个几下就叫下面的人做，不会我自己做。但是我会跟他讲为什么要改啊？对，理解为什么？所以这你要看你的案子要不要那么细。其实你说，这几张图看起来。会看起来很假吗？其实不会，真实度都还蛮够。可就是说，你在那个 bump 的选择的强度，它会有些落差。然后这个是从贴图的这个 bump 的这个你在 Photoshop 处理上做一些选择。另外就是说，你 bump 的效果也可以控制。来，注意看我的画面，回到上一步，上一层就是 Navigator 的最上层哦。这里的这个 bump 它是30，你可不可以强到50？可以，它也会变强，也可以就从这边去强化。有人会从这边去强化，它比较直觉。那这边强化就是它30%，你就想想是不透明度调30，套在那个立体的效果。所以你也可以把它调到最强，然后从那边慢慢去往下降。也有人这样做，所以这个就是跟大家讲，你们可以去找一个你们比较习惯的方式，习惯的方式。可以吗？有没有问题？好，
假设没有问题的话，我出一个座位稍微多一点东西好不好？一个场景，轮一张图，但是我希望你们要把今天讲的这个树、网子跟草的 opacity 应用，尝试创作一个空间，跑一个图，没有背景没关系，我只要看你们有没有跑出那个效果。第二个，地板你可以抓几个，譬如说地板可能有一个地砖，或是某个小平台，你画一个 box 做个小平台，小小一块没关系，让我看到你可以用得出 bump 这个功能，然后顺便练习一下搭配空间，因为毕竟这个是设计系，不是 3D 算图系，我一定要不断把设计导入到座位里面，让你们去练习这个搭配，可以吗？有没有问题？可以齁。那请完成之后上传一个 Max 档案跟你算的图，那这个图里面让我看到有植物、树跟草一定要有，然后网子或是你换一个素材去做类似有镂空的一个面，让我看到你用出在你的创作上。然后第二个就是这个 bump， 因为它很简单，但是简单中要知道怎么去细调这个简单的功能，因为它这个做得好的话，其实你的画面会真实感会提高很多。我自己是觉得这三张这样看起来，中间这张是最 OK 啦，目前看起来，就真实中它的那个亮面不会有太多的阴影，这个就蛮自然的。这其实已经 OK 了啦，但是它还是有点平，那这个会很立体感，我们可以感受一下，可以吗？有没有问题？